买断市场大幕拉开，最大牌西蒙斯陷入谈判。克雷格率先一步加盟凯尔特人，逐梦总冠军。20位已经被球队买断或大概率进入买断市场的球员，能否找到心仪下家？在交易市场失意的球队，又能否在买断市场扭转乾坤？快来看看这20人里有没有你特别期待加盟主队的那一个。曾经最佳防守球员级别的球星西蒙斯，有组织有防守，就是没有得分。本赛季在25分钟的出场时间里，能够得到6.2分、5.2篮板、6.9助攻，串联球队的水平依然是联盟顶级。4000万肯定是垃圾合同，但是底薪签约，那就是最优质的冠军拼图。据传，快船和骑士将是西蒙斯下家的第一梯队。弗兰克交易市场的几笔操作已经烂透了，这次能否抓住机会，救球队于水火？这位22年的首轮秀，生涯3年在森林狼和活塞都没有得到太多的上场机会。1.96米的身高，2.08米的臂展，具备侧翼防守的硬件条件，协防和抢断的能力尚可，但是投射能力欠缺，不以得分见长。小温德尔摩尔还是适合待在重建球队，但显然如今的活塞已不在那个行列。前湖人队的0号特工，这位23年的首轮17号秀，应该很难再得到工作的机会了。本赛季西菲诺在季前赛的阶段，命中率 28.6%， 三分命中率 10%， 效率着实吓人，不知道还会有哪个球队还能对他抱有期待。这位23年掘金的冠军成员，近2年开始了颠沛流离的生活。雷吉·杰克逊本赛季出战了31场比赛，整体命中率 39.1%， 三分命中率 33.8%。年龄大了，脚步移动明显变重，还有一点自主进攻和挡拆发起的能力，适合一些球队的第二持球人不太稳定的球队。最深刻的印象还是快船首发全部轮休对战凯尔特人的那场比赛，杰登·斯普林格连续3分命中，拒绝被全替补的快船掀翻。但一场高能发挥也掩盖不了他只有防守没有投射的事实。顶级的防守智商，下盘极稳，刚年满22岁，比赛活力和防守态度其实很适合火箭的风格，但火箭是真的没有培养他的时间了。杜阿尔特新秀赛季第1年各种高光，但作为一名大龄新秀，火热状态只保持了那一个赛季，后续被球队边缘化，今年更是鲜有登场的机会。在夏季联赛有过19中12，单场36分、5板、5助、4抢断的统治表现。今年场均出场时间只有 4.4 分钟，小样本数据下投射效率还算不错，命中率 46.2%， 三分命中率也有 40%。受脱离条款限制，朗尼沃克他在2月18日以后就能重返联盟。没什么特殊技能，就是能得分，整体攻强守弱，适合需要在替补席增添一些得分能力的球队。朗尼沃克和威少的关系一直不错，而掘金恰好真的需要在替补席能有人分担得分压力。本赛季塞斯库里外线命中率能达到 47.5%， 但防守端极易被针对，适合需要在场上提供空间，并且球队现有防守体系比较健全的球队。据传黄蜂会在吉布森和库里之间2选1，那大概率被裁掉的就是库里。特雷琼斯有着不错的串联球队的能力，但个人进攻水准比较糟糕，擅长突破，但终结不行。防守积极，但受限于身体静态天赋不足，在防守端也比较吃亏。但好在注失比十分可观， 4.95 的注失比也能排在联盟的第10位，所以只需要他梳理进攻的球队就比较合适。本赛季米西奇代表黄蜂出战了36场比赛，场均21分钟的出场时间里，能够贡献 7.5 分、2.4篮板、3.5助攻。在被交易后，直接第一时间就联系了欧洲联赛，准备在休赛期回欧洲打球，防守相当的感人，这应该就是他的最后一个赛季了。布罗格登能得分能串联，就是身体有点脆，伤病风险太高，刚复出不久就又一次受伤。与西蒙斯一样，2000多万不值，但底薪签下相对丰富的功能性，在买断市场势必相当的受欢迎，也是快船中意的目标之一。海兰德本赛季在 11.1 分钟的出场时间里，能够得到 7.2 分、1.2篮板、1.4助攻，命中率 39.1%， 三分命中率也有 38.8%， 应该还不至于直接淡出联盟。对于战术开发比较单一的球队，在替补登场阶段，这种拿着球就是干的球员，或许还有生存的可能。鞋王是真的没油了，防守强度给不了那么高，三分投射能力基本丧失。但凡他还能有一点作用，也不至于在快船这样一支连一个标准大前锋都没有的球队还打不上球。他希望得到上场时间，争冠球队做不到，重建球队没必要。所以39岁的老塔克还有球队会要吗？西迪西索科基本没有投射能力，技术也比较粗糙。作为一个2轮秀，经历此番被裁，大概率是要回法国打球了，也没有什么再培养的必要。虽然鹈鹕表示他们会留下布朗，并且赛季结束后与其续约，但以鹈鹕管理层的风格，无非就是想试试布朗融入球队的程度。还有20多天的时间，布朗被买断不是全无可能。他的无球威胁、空切意识都是上乘，有一定的持球能力，非常擅长打快，适合球队体系下第一持球点常常被针对，场上需要一个第二持球点的球队。
当然，如果真的被买断，势必也要遭一轮疯抢。一个不太能分得清到底是壮还是胖的球员。本赛季罗迪在12.8分钟的出场时间里，能够贡献4.5分、2.6篮板、1.1助攻，投篮命中率47.3%，以及3分命中率37.2%，都是生涯最高。但1.93米的身高待在锋线，防守也比较吃亏。错过灰熊时期耐心的培养，可能留给罗迪的机会也就到此为止了。休赛期经过一系列的手术，博扬到现在还没有在本赛季登场。35岁的博扬很难成为篮网未来的一部分。交易市场开放阶段无人问津，现阶段已经恢复训练，隔童年的他或许会主动寻觅一丝生机，到一支急需空间点的球队证明自我价值，否则等待他的只能是退役。毕竟最后还能以场均39.8%的命中率投中2.3个三分，只要成功买断，这个联盟不缺猛士。小帕特里克·鲍德温有着2.06米的身高，是一个足尺寸的锋线。勇士在22年与桑托斯同一年选中的新秀，在普尔的交易中被送往奇才，作为首轮秀未能兑现天赋，最后能给这个联盟留下的或许只剩下那句不上场也不得分。帕特里克·鲍德温。泰斯2.03米的身高，作为一名中锋尺寸不足，不过也好在有一定的换防能力，在特定情况下也可以作为场上的空间点，能担任球队的替补中锋，为球队提供一定的阵容深度。缺点就是扛不了重型中锋。今年买断市场中锋资源稀少，班巴或许真的还有机会。球商是不太好，但好在2.13米的身高摆在那里，也能投一些大空位的三分。对于需要护框高度的球队，底薪签下也没什么损失。例如目前让奥孔古出任首发中锋的老鹰，3月1日是买断市场截止日。此前在交易市场，有的球队春风得意，有的球队只能向鱼而泣，还有机会抓紧时间做最后的补强、最后的冲刺了。